这是一支关于中途狗狗 Marco 的影片，从接到它，让它熟悉我们，带它去结扎，最后找到它的主人。Marco 是一只被弃养的年轻幼犬，它的个性活泼可爱，希望大家看了影片可以心情愉悦。Marco 刚，让我们看看第几天才叫得来呢？看来我们得到一只喜欢拍屁屁的狗。拍着拍睡着了，应该算是稍微有一点进步。它把这只手手抬起来，应该是要摸肚肚的意思吧？哎呀，再摸一下哈。哦，摸这里就会伸直，是不是？很可爱啊！睡一睡之后给我变这个姿势睡，应该是已经放心很多了吧？这么好笑啊！看来是真的放松了不少。你上到沙发上来了，有人帮你抓屁屁就这么开心是不是？看看这个爽女，他们两个想要做一只机器狗狗，现在刚好有一只真实狗狗，所以他们很认真的在研究它的关节。看来现在已经是非常当自己家了，一脸小太妃的脸。要来的还是要来，这只年轻小屁狗。尿尿。好了，没有人要跟你发情。这是一只发情完好累的小屁狗，累死了。为什么年轻要发情呢？哎，年轻小屁狗就是这样，太年轻了。今天是第二天早上，今天 Pike 决定要带阿狗去上班。阿狗现在一戴上练练就好兴奋。其实我们看不太出来他是在兴奋还是在焦虑，但是他只要有一些比较大的情绪，就会开始认真的转圈圈。他昨天晚上睡得还不错，应该是有休息到，但是应该还是有一点焦虑或是紧张。今天是 Marco 来的第3天，今天只有我跟 Marco 在家。摸到翻白眼，你翻白眼了？看来是放松很多了。他现在很黏 Pike， 所以刚 Pike 出门的时候还哭了一下。但是我今天在家工作，所以今天就是我们两个在家了。今天是 Marco 待在我们家的第4天，他现在已经完全当自己家了。今天晚餐吃的是炸鸡，所以他现在非常的兴奋。炸鸡好香，对不对？可惜 Marco 对鸡肉过敏，所以我们就算想跟他吃，他也不能吃。而且炸鸡本来就不能给狗狗吃。哦，你要哭哭了。Marco 在家的第4天，感觉已经适应的很不错了。偶尔还是会转圈圈，我们还没有搞清楚到底干嘛转圈圈。感觉是太兴奋、太焦虑，或是想发情的时候都会转圈圈。通常你只要这边摸一摸，然后帮他抓屁屁。没有位置给你倒下来，帮他抓屁屁，他就会翻肚肚给你摸。现在是要睡觉的第4天晚上，他最近很喜欢躺在那边，然后把头靠在看起来很不舒服的姿势，挤出4层下巴，然后打瞌睡。等我们两个都在床上睡了之后，他才会去他的这个小床这边睡觉。就晚安喽 ，Marco。今天是第5天早上，他早上就开始玩他的玩具，看来已经是适应的很不错了。哪有狗狗这样玩玩具的？这一只阿狗就这样躺在这边不动，应该有躺了3分钟了。刚刚都没有人去理它，它就开始呜呜的哭。去敷衍的摸它的几下，它现在还是继续躺在那边。有一点狗的样子，好不好？你要在那边躺多久啊？哦，你要翻回来了是不是？这么简单的事，你在那边装这么久？没有叫你再翻过去，没有狗这样子的啦。我们是寄养家庭你没有跟我们这么熟啊。好啦，来摸你了啦，你这什么脸？眼睛太可怕了。你今天就要这样睡了是不是？我们发现了一个有趣的现象。什么啦？还没有开始，还没开始你就，反正就是我假装打静伟。
打架了好不好？不要打架了好不好？哦，你看到人家打架就在旁边哭哦。刚刚摸完它之后，它要走来走去，哭一哭，躺摸之后，看来它今天就决定要用这个姿势睡觉了。喂，这个 Shiba Rescue of New England 就是我们一起合作的 shelter， 就是会接到狗狗的时候就会跟我们说，都是柴犬。第一个，这就是 Marco 的贴文，这是我们拍的照片，然后上面也是我们写的文字，说他喜欢摸摸，喜欢玩球。然后下面还有几个阿狗的照片，这是他刚开始被接到的时候眼睛还过敏的时候。今天发的文目前有60个赞，10个留言，6个分享。所以希望会赶快有人领养我们家这只阿狗。做噩梦了是不是？好可怜哦。今天又是只有我跟 Marco 在家的日子。我明天要考证照考了，所以 Marco 天天在家陪我念书。目前他的行为就是一直睡，一直做噩梦，然后我来摸摸他，他就继续睡。你就继续陪我念书吧。在我很认真的念书的同时，旁边的这只狗狗到底是什么意思？看来你现在喜欢用这个姿势睡觉哦。下班时间，佩克回家了。Marco， 佩克回家了，你去看，是谁回家了？咦，你会摇尾巴耶！来了第5天，第一次看它摇尾巴。咦，都会欢迎你耶！他是想被摸的。哦，兴奋！哦，兴奋要开始转圈圈了，是不是？咦，开心！转圈圈。Marco 持续展现了保护主人的决心。没看到。然后被打人摸头就不可以叫，可以故意打。太好收买了吧！明天因为要去考试，所以阿狗就托人家照顾。明天一整天都不会有阿狗，好吗？今天因为出门考试了一天，所以现在 Marco 特别的黏人。刚刚坐在我旁边，直接一个翻倒，现在倒在我身上。好了，就是在说你了。他今天早上其实稍稍闯了一点小祸，但是看起来没事，也没什么人受伤，所以就放你一马吧。就不说你做了什么坏事了。军饭，这很快。这是他学会的新招。军饭，不要！他突然开始咬他的床垫，不知道想做什么。要不然你的床垫要去哪里？哦，这样也可以。奶去哪里？哦，你要出去玩是不是？你是在把牵绳咬坏吗，狗狗？你要做什么？没有人这样玩玩具的啦，狗狗。太好笑了。今天是 Marco 在我们家的第7天，对，已经满1个礼拜了。他刚刚疯狂的玩了一下游戏，现在很累，但是明天要带你去结扎。看一下你的蛋蛋，这里，明天就没有了。哦，怎么办？再看一下，蛋蛋，明天就没有了。有拍到吗？怎么办？明天就没有蛋蛋了，开心。强迫开心，开心。